今天屁股怎么这么刺呢？爽！给点薯条，给点薯条，给点。我上早吧。喂，酱，我叫时候螺旋桨子嗡嗡嗡转个不停，你们皮酱少聊子东西。感谢大家来看我的就职演讲，我叫特朗狗，希望大家支持我的拉特治国法。看好，球来了！球？没有啊，骗我你拉不出粑粑。地震了哈，哪儿这是？